假期加班，手机意外收到订房消息。与此同时，儿子发来消息：爸爸，我在酒店看到妈妈和楼上的王叔叔在一起，我让他等我过去，却没想到老婆怕事情败露，和那个男人合力把儿子从楼上扔了下去。报警之后，结案却是儿子受惊失足，从高楼跌下。半夜邮箱突然收到消息：小时候欺负你，结婚了睡你老婆，当市长了杀你儿子。周勇，你一辈子都是这么窝囊。我勾唇一笑，接通省长秘书打来的电话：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你小子是踩了狗屎，居然能娶到这么好看的老婆。不过你每天加班，你老婆一个人在家没事吗？前2天不是爆出一个新闻吗？说什么已婚妇女时间管理大师，上午见男友，下午睡局长，晚上陪老公。这女人可以呀，时间管理大师。周勇，你老婆家境也就那样，又不工作，汤臣一品的房子怎么说拿下就拿下了？我听着他们议论，心里有些惴惴不安。这问题我不是没想过，老婆高中就辍学，因为长相甜美，当过一段时间前台，后面买彩票中了500万，就买了现在这套房躺平了。当然，这些无从得知，都是听老婆的只言片语来的。许于他年轻时候幸运，买了彩票中奖了，后面就没工作了。你们天天在我面前提他，是不是嫉妒我有这么美的老婆？我似笑非笑，开玩笑道：我们这群人关系好，说话都是口无遮拦的。忽然气氛平静下来，几人都一副同情的神色看着我。再看电脑投屏，才发现2分钟前儿子给我发了条消息：爸，有些话我不知道当不当讲，但是我觉得你有知道的权利。我刚刚在酒店看到王叔和妈一起进了酒店，2人挽着手，有说有笑的。我去前台和姐姐说好话，从姐姐嘴里套出：王叔和妈不是1次2次一起来这个地方了。爸，我知道你忙，你先加班，我先去看看。我大脑瞬间宕机，脑子里全是江湖。周哥，你别上头，我们陪你一起去，一定让那2个人好看。你儿子都过去了，让你儿子在门口守着。而且就算那男人想把你儿子怎么样，还有你老婆呀。是啊是啊，周哥，咱们别冲动。这周生明既然跟你说了，那就是站在你这里的。我按捺住情绪，深深吸了口气。我没冲动，我压抑住情绪道：可我脖子上的青筋暴露了。这几年，我对许瑜虽然不是让他衣来伸手、饭来张口，但是也从来没有亏待他。他爱打麻将，我便从来不拦着他，但是他手气一向不好，每次都是输钱，可我总能给他收尾。他偶尔会和我撒娇：周勇，你人好好哦，你是第一个对我这么好的人。现在回想还真是想笑，估计他也在纳闷吧，明明我什么也不索取，怎么就是对他死心塌地。我攥紧拳头，深吸一口气道：我怎么从来不知道楼上有这么个王叔？难道说办公室的人都倒吸口凉气，没人在谈工作的事，而是气势汹汹地说要跟我一起去抓奸？周哥，你这些年虽然总是瞒着我们你的真实工资，但你饭没请我们少吃，不喝酒也会请我们喝酒。这次抓奸算我一个，也算我一个。我最讨厌这种有了孩子还乱搞的人了。我点头如鹌鹑，感谢这个时候还有人能帮我。去到酒店楼下，就看到楼下密密麻麻围了一群人，议论声不平。眺望过去，还能看到一地的红。我摸了摸心口，顿感隐隐作痛。好奇心驱使我走了过去，却看到如此触目惊心的一幕：满地的脑浆，一个人摔得面目全非，
依稀能看出这个人很年轻，个子很高。我的眼眶不知不觉中湿透，取下眼镜后才发现，这个人居然是我的儿子。明明20分钟前他还是活生生的一个高中生，明明他还说要给自己讨回公道，可现在他就这么孤零零躺在这里一动不动。我呆若木鸡，连同事在叫我都恍若未闻。你老婆过来了。一个人。我循声望去，就看到许瑜面容憔悴地往这里赶，衣服凌乱。他走路的速度不快，且走路时东张西望，手紧紧攥着手机。许瑜，你怎么在这？我明知故问道，眼睛上下打量着他。他是个藏不住事的人，所以我一向相信他，却没想到他居然瞒着我做出这么伤天害理的事。老公，他扑到我身上，娇软的身体贴着我的胸膛。老公，刚刚儿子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说他学习压力太大了，他说他不想活了，下一辈再做我们的孩子。我面不改色，听着他说话，默不作声地把手从他怀里抽离，静静道：什么时候？他不明所以，慌张地看着我，眼睛湿漉漉的，宛如一只受惊的小猫。他知道我吃这套。什么？儿子什么时候给你发的消息？在40分钟前，我也收到他发过来的消息。许瑜面色微变，旋即扶着头哎呦了一声。20分钟前吧，我收到消息就马不停蹄赶过来了。他也给你发消息了？给你发了什么了？许瑜伸手就要去拿我手机，我任由他去拿，因为消息我已经删了。他不是没有给你发消息吗？你还骗我！我搪塞过去，他打的电话说他在酒店这里看到熟悉的身影，我就过来了。他倒没跟我说他学习压力大什么的，况且我们从没给他报什么辅导班，都是让他自力更生。只有长期假我们才会给他找1v1辅导。在同龄人面前，儿子的压力不值得一提。我们会带他旅游放松，他请假我们也是从来不反对。这孩子对自己要求很严格，从不和狐朋狗友乱玩。现在他一句压力大想不开，我实在不想相信。老公，那我们儿子呢？我刚刚在周围找过了，没有。他不会已经走了吧？是不是回去了？我嗯了一声，借口去上厕所。老公，那我在这里等你啊，你不要乱走，快点回来。他声音娇媚，哪听得出来有慌张和做亏心事的担惊受怕。在拐角处，我捡到儿子已经摔得面目全非的手机，默不作声地把它塞到口袋里。大概是有灌木丛的缓冲，手机零件倒没有摔碎。我离开之后，一个身形高大的人打着手电筒在那里找。上完厕所，许瑜缠着我要回去，说困了。周哥，你儿子还没找到，你老婆不着急，到底是正在备考的高中生，压力大一点，想发泄正常。可你们做家长的也不能不管不顾啊，去查监控吧。来回不过20分钟，酒店经理不会不肯。许瑜面色苍白，因为警察已经来了，正在把那个跳楼出事故的地方围了起来。我点点头，附和着他们。来都来了，那就去看一看监控吧，免得回去了儿子不在，还要再过来跑一趟。说去就去，我说着就往酒店大堂里走。警察正在和前台做笔录，许瑜急得面红耳赤，可他也不敢轻举妄动。你们酒店的经理在吗？我儿子可能在你们酒店里，他要轻生，麻烦你们给我查一下酒店的监控。酒店前台看我一眼，又看一眼许瑜，踟蹰着摇摇头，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们酒店的隐私，监控是不对外开放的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您可以把您儿子的照片发给我，我会安排人去替您找。我冷冷地看着那前台，想说什么。老公，他都说了不对外开放，那我们也不能强求人家，是不是？
都是出来打工的，也不能为难人家呀。你把儿子照片发给他吧，让他帮我们找。我内心嗤笑一声，没急着回答。许瑜是怕查监控查出什么吗？是怕我在监控里看到他和别人暗通款曲幽会吗？可我偏偏不如他的愿，这监控我今天一定要看到。我儿子马上高考，成绩优异，要是他在你这里出了什么意外，我绝对饶不了你们。并且酒店的监控是分为大厅监控和楼道监控，只有楼道监控是不向外公开的，大厅监控也不行吗？我大学时在酒店打过工，这些我还是略知一二。许瑜见我不罢休，脸吓得一青一白。老公，让他们去看也是可以的呀，我们就不会这么麻烦了。再说了，儿子那么大了，会权衡利弊的。我们走吧，老公。我还是不退让，坚持要看监控。哟，周先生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楼上邻居王涛兴致勃勃看着我，一会儿又摸着额头叫苦。我都说了，这酒店我不想管，今天碰上这么个糟心事，一个高中生跑我们这里跳楼，你说糟不糟心？这点苦都吃不了，还读什么书啊？以后进社会了，有的苦他们吃。他把手搭在我肩膀上，笑意盎然。前台识相开口：经理，就是这个人一直要看监控。原来他早就告诉这个人了。我勉强扯出笑意：是啊，我儿子今天不也是发了个消息说在酒店里看到熟人了，让我过来。我人这是来了，他又不知道去哪里了。我看了许瑜一眼，云淡风轻道：这不，我老婆说我儿子要轻生，急匆匆赶来了。老王啊，这孩子也是你看着长大的，这事你不会不管吧？王涛脸上消息僵住，旋即面不改色看了正在做笔录的小警察一眼，脸色更黑。这事不是我不想管啊，我现在没时间管，刚刚就跳了一个。要不你去看看那个人是不是？我毫不犹豫给了他一拳，这一拳实实在在，差不多用了我10成力。姓王的，你就这样咒我儿子？他是来了你这里出的事，你也逃不了干系。许瑜怕事情闹大，赶紧出来解围。他哭得梨花带雨，双眸通红。老公，我刚刚看到了那个跳楼的人穿的衣服和我们儿子的一样，我们儿子不会真出事了吧？王涛看着我放在许瑜身上的手，咬牙切齿，但转瞬即逝，他便用着红肿的嘴慢条斯理道：周哥，我知道你生气，可你也不能逃避事实啊。他拍拍我肩膀，静默一瞬道：节哀吧。王涛走出几步后，有人进来报告：王总，没找到那部手机，声音过于大，吸引起现在不少人注意。你他妈耳朵聋了吗？说这么大声是生怕别人听不见吗？他捂着火热的脸，啐了一口唾沫，咬牙切齿低声道：找不到就继续找，要不然你这个月工资别想要了。认领了尸体后，同事几个筋疲力尽回去了，我也疲惫不堪。许瑜哭累了，靠在我肩膀上，我迅速逃开，他直接摔在地上。老公，我还靠着你呢，你怎么就这样躲开了？我冷静从容看着他，轻飘飘道：儿子死了，你怎么一点都不伤心？从认领尸体到现在，你一滴眼泪都没流，而是全程都说累说困。你晚上做了什么事吗？我加班到现在，刚和同事们开完会，我都没说累。他到底还是不是你亲儿子了？一串问题让许瑜重新沉默，他哽咽着喉咙，发疯似的质问我：那你呢？全程都冷着脸，你有流一滴眼泪吗？你说我，那你自己呢？你对儿子的关心照顾有吗？你每天都只知道上班上班，儿子的生日都不记得。要不是他今天生日你没陪着，他会想不开吗？儿子死了，我一定要嚎啕大哭吗？他不希望我这样的，你这样冷漠无情，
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不是你亲儿子。他捂着脸，哭得撕心裂肺。我无奈叹息一声，把他拥入怀里，听他低声抽噎：“老公，我怎么办呢？儿子死了。”我听着他的哭声，无动于衷。确实，我看到儿子的尸体时，没有想象中那么难受，倒像是死了一只心爱的宠物。毕竟他不是我亲生的呀，是儿子自己主动跟我说的。因为他和我们长得都不像，所以自作主张去做了亲子鉴定。结果出来，他自己躲房间里哭了一天。我找到他，和他彻夜长谈。儿子，你是不是我儿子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认不认我做爸爸。只要你认我这个爸爸，是不是亲生的，又有什么重不重要的呢？儿子周寻毫不犹豫点头，给我磕了几个头。爸，是你教会我人不能忘本，这么些年，你从来没有亏待我，也没有苛责要求我，你做的比其他的父母都好。等我高考结束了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那时我问他什么好消息，他没说。我坐在客厅里，第一次尝到了烟的滋味，很呛人。我把烟摁灭，拿纸胡乱擦了擦脸上的泪痕。我早就知道他不是我亲生儿子了，因为我不孕不育，许瑜并不是我的初恋，所以我是在遇到他之前就知道的。在知道许瑜怀孕时，我心情很复杂，但是在意料之中。警察把周寻的死归结为自杀，甚至连其他法医的介入都不肯，草草结案。我去找他们理论，说自杀的话，死相不会是这样的，至少不是头朝下，尸体不会这么面目全非。你警察还是我警察，不是自杀，那你说是什么？反正自杀不应该是这样，这楼层不过6楼，死相不可能这么惨烈。那就是受惊失足，这总可以接受了吧？我拒不接受，继续争论。这就是你们警察的态度。我是受害者家属，不是犯人。我要知道的是一个真相。如果你们拒不处理，我会上报，直到有人处理。我要的是公平正义。他们受不了我的胡搅蛮缠，又似乎是背后实力过硬。行行行，你去告。想告谁就告谁，去告啊！这事情就摆在面前，就是失足。我看着他们，暗自记下他们的长相外貌，灰溜溜出了门。这件事不得而知。晚上回家时，许瑜已经睡下了。他这几天很少和我说话，甚至都不和我同床共枕了。老公，儿子死了，我很难过。这几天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我们分房睡吧。我没做出任何评价，自己搬离了主卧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许瑜养成了这样谎话连篇的性格了。我轻蔑看着主卧的方向，打开笔记本，上面登录的是许瑜的微信。王，你那个老公打我打得够狠啊，作为惩罚，你这几天都得陪我。许瑜儿，我家那个还在呢。几天都得陪你的话，恐怕不行。他白天上班，白天我一整天都陪你，怎么样？王，只有白天吗？那恐怕不够。不过我也不是为难人的人，你多买几盒套套，我们把晚上的也做了。许瑜儿，你好过分啊！怎么你比20岁的时候还要猛？我真的受不了了。王，你就说喜欢不喜欢吧。许瑜儿，喜欢。你比周勇厉害多了。我面无表情看着这些聊天记录，往下翻了翻，是半个小时前。王，今晚把你折腾得太狠了，你早点休息吧。那个周勇的事我在盯着，他们拿我们没办法的。许瑜儿，可那是我儿子啊！哎，要不是他非要告诉周勇，我才不会把他扔下去。说这孩子什么好呢？本来你扔他的时候怎么也扔不下去，我一帮忙他就不动了。王，小骚货你这都不懂，他毕竟是你儿子。直到这里我才忍无可忍，原来周寻的死是他们一起动的手。关上那部粉色的电脑后，我静悄悄走到书房，
却听到电脑叮了一声，走进电脑就看到上面有一排消息：小时候欺负你，结婚了睡你老婆，当市长了杀你儿子。周勇，你一辈子都是这么窝囊。我无言以对，微微勾了勾唇，接通省长秘书的电话：周哥，我们已经申请了省警察局的介入，应该不久就能出结果。这件事过后，整个市的警察局应该都会被通报批评更新换代。这个王涛好像利用职位做了不少损人利己的事，省长的建议是立即革职。听后发落，我面不改色，听着那边对王涛的判决，轻声笑了笑道：还不止呢，替我向省长问句好，说我自有安排，让他不必挂心。那行，周哥你小心一点，有用得上我的地方只管说。我嗯了一声，刚要挂断电话：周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都在这边待厌了，想去你公司上班，等这件事忙完，你就回来帮我做事。老爷子的气也该消了。我被公司开除了，理由是最近我请假多拖慢了项目进度。对此我无言以对，谁家死了儿子的还能准时上班？老板办公室里，我和老板对峙：老板，我为公司创造的利益只多不少吧？你不念我的功劳，也得念念我的苦劳吧？我死了儿子，就这个情况下，我还把项目做完交接下去了，你却反手给我开除了，不合理吧？老板面容冷冽，闻言讥讽一笑：周勇，虽然你对公司贡献不少，那你知道你这么多年了，为什么一直不涨工资也不升职吗？一点好处没捞着，还上赶着帮公司干事，世界上的傻逼全让你当了。他把辞职报告丢到我面前，言简意赅道：是因为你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，所以才会这样，知不知道？现在公司还给你留有余地，不让你颜面扫地，你就高兴着去吧，赶紧签了字滚。劈头盖脸的辱骂让我一瞬间怔冲，可随之即来的是我的爆发。我拿起桌上的文件夹就扔了过去，不偏不倚砸在老板的额头，瞬间见红。你知道自己有多蠢吗？你把这些说出来，只会给自己带来更高的损失。公司应当给同等付出的人相应的报酬，既然你没给，又被我抓住把柄，那你就等着吃官司吧。还有，以各种不正当的理由辞退公司在司人员时，要赔偿相应的赔偿金，这些你不会都不知道吧？要是你后面的人知道你这么蠢，还会把你留在这个位置，真是搞笑。我劈头盖脸把他骂得狗血淋头，后面他为息事宁人给了我巨额赔偿金。我看着银行卡多出的20万，没什么反应。回到家时，门是敞开的，许瑜和一个人正说话。你把他辞退了，那他岂不是没工作了？怎么，你心疼了？他儿子都死了，没个工作对他来说只是小事而已。我怎么会心疼他？本来开始接近他就是别有目的，只是那个车贷没还完，我把车开走，总感觉不稳妥。我替你还呗，又不多，只有他这个废物才还不起。我沉默着听他们说话，直到交谈声停止，我才不疾不徐走了进去。咦，王哥，你怎么在这？我笑容逞强，但还是上前拍拍王涛的肩膀。那一次是我冲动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下手一直不轻不重的，你谅解一下。王涛看到我笑容僵住，但还是冷静道：刚回来。我点点头，装作若无其事道：刚回来，公司说有点事，我回来拿东西。我说着就往主卧走，身后传来王涛的声音：你是被开除了吧？别逞强了，不过是开除而已，又不是死了儿子。说罢，他捂住嘴，无辜笑道：忘了，你儿子也死了。这笑容似曾相识，我静静看着他，无奈笑了起来。
你是要故意激怒我吗？可我偏偏不如你的愿，我对他的语言攻击置之不理。你不会觉得这是瞒得住吧？开除了就没有经济来源的人，拿什么来付这里的业主费？我没记错的话，你还有车贷吧？要不你让你老婆陪我睡一觉，我说不定还会施舍你。可怜可怜你！我忍无可忍，一记勾拳甩到他轻容俊貌的脸上，接着是右脸、肚子。你跟谁俩呢？我有没有钱管你屁事？你是我儿子啊，这么关心我。那是我老婆，就算我一分不剩，我也不会让你这种人渣欺负她。许瑜这次没来拦我，袖手旁观了一场闹剧。后来估计是他怕我打出人命，才报了警。警察来后，王涛已经人事不省了。是谁先动的手？警察做笔录询问我。王涛大口大口喘着气，虚弱道：他先动的手。你看他把我打成什么样了，还做什么笔录？直接关进去反省。看来还是打得不够惨，还能犟嘴。你是警察，我是，用得着你教我做事吗？我在问他，没问你。该闭嘴的时候闭嘴。警察气势汹汹骂道。刚想开口，地上那个王涛又说：邹进，你睁开你的狗眼看看我是谁。小警察微微瞪大双眼，惊恐的连连后退，口中支支吾吾道：市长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他尝试着给自己找借口。市长，你被打得太惨了，鼻青脸肿的，所以我没看出来。王涛因为嘴角被我揍了好几拳，有点张不开嘴，说话的时候疼得龇牙咧嘴的，滑稽可笑极了。小警察忍不住笑了一声，赶紧收敛住了。他赶紧献殷勤似的去扶王涛，又因为王涛全身都是伤，臭骂了那人一顿。你脑子是不是有包？你看我这是还好的样子吗？写笔录，让旁边这个女人告诉你事情的经过。王涛略显得意地瞥了我一眼，给了个白眼。是这个人私闯民宅，还出言辱骂，甚至说要强奸我。我老公为了维护我的名誉才动手的。话一出，小警察的笔吓得掉到地上，房间里一时鸦雀无声。王涛反应过来，不可置信道：许瑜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明明是你叫我过来的，你去跟他说是你叫我过来的。许瑜无动于衷，继续强调道：是他私闯民宅，口中还说着一些不伦不类的话。我老公是为了自卫才会打他。话毕，王涛无话可说，他并没有拆穿许瑜，而是认栽。我看着两人的身影，无声笑了笑。最终我赔偿了8000块钱，其他的惩罚什么都没有。许瑜黏着我，碎碎叨叨说了很多东西。老公，我一直以为你不在乎我，只在乎工作，原来你还是爱我的，你知道吗？当时我听到你替我出头，我有多感动吗？从来没有人对我这样。老公，你没工作了，我可以养你的，我们再生一个孩子好不好？这次我毅然决然摇了摇头，毫不留情地撇开他挽着我的手，泰然自若道：许瑜，我不孕不育，和你生不了孩子。话如晴天霹雳，又如齿乳钉，把许瑜定在原地一动不动。周巡的案件重审，王涛如坐针毡，这样查下去，他绝对吃不到好处，真的拦不住。到底是哪里来的人，牌面这么大？我在公安局看着王涛在外找救兵，那不知所措的样子，在我面前格外可笑，像极了跳梁小丑。前2天他出院了，就上门找我麻烦。你只是打了我一顿，然后呢？你什么也得不到，可是我什么都有，你知道吗？你老婆我已经睡烂了，白天的时候她都待在我这里，她是不是不肯让你碰啊？笑死我了，都被我干成那样了，怎么有力气和你夜夜笙歌呀？然后她又被我打了一拳，点到为止。
你有这嘴贱的功夫，还不如想想自己该怎么办。要是没出意外的话，已经有人找上你了吧？你看看手机。我微微抬了抬手，兴致缺缺看着他。他连忙去看手机，果不其然，他不可置信地瞪大双眼。旧案重审，他们是不是有什么毛病？这件事都已经过去了，案子都定了，不是判定为失足跌落吗？有嫌疑人说，好像捡到了受害者的手机。王涛心急如焚，坏事一件又一件的接踵而来，他急得抓耳挠腮。那个手机，你不是说找到了吗？怎么会又出现一个说捡到手机的？你说你捡到的是自己买的，然后自己摔的？你他妈的，老子真是死在你手里了！观摩了一场闹剧后，我很期待王涛的表现，到底是谁干的？那一天都有谁在？他自言自语道。我轻飘飘看他一眼，揭露真相。那一天我去上厕所，好像捡到了个手机。说完，我不等他有所反应，毅然决然走了。警察局里，许瑜面容憔悴，身边有个男人和王涛长得很像。看到我，许瑜想起来，碍着旁边男人在场，他终究没起来。是目击证人吗？王涛迫不及待问。警察摇摇头，严肃道：“是受害者父亲捡到的，手机里的所有信息都已恢复。如果有效的消息，那今天的案件已经有足够的把握重翻。”王涛怒目圆睁，争冲道：“可以判定是什么？知道嫌疑人了吗？”判定为故意杀人。受害者父亲说知道嫌疑人是谁，他确定以及肯定这个是正确的。王涛转头阴恻恻看着我，然后怒冲冲朝着许瑜那里走了过去。许瑜，你怎么跟我弟弟在一起？王涛的弟弟王源此时一脸无辜，往许瑜身上靠了靠，深沉的眸子一动不动看着王涛。我是受害者家属呀，哥哥你呢？王涛眼球简直要夺眶而出，他怎么不知道王源和那个周巡是家属？他怎么不知道许瑜和王源这么亲密？你们什么关系？他仍不放弃。我在一旁看戏，看得津津有味。啊，哥哥你忘记了吗？还是你介绍我们俩认识的呢？后来我们偶尔也会见面。王涛思索一番，不怒反笑道：“也就是说，在我找你给周寻找学校的时候，你们就混在一起的，对吗？”王源点点头，轻笑道：“也不是，只是那个时候我们正式见面。之前他不肯见你的时候，都是和我待在一起的。我操你妈！”王涛说着就要打王源，却被许瑜拦住。“王涛，你别任性了，行了行，你做了这些还不够吗？”王涛不明所以，自己做的这些不都是为了他吗？他怎么还倒打一耙？我做的这些不都是为了你好？你为什么要联合他一起来对抗我？你不是说最爱我了吗？突然肩膀被拍了拍，一个看戏的警察搭腔道：“精彩吧？”我点点头，还好吧。你也是这次案件相关负责人员，怎么没见过你？我吐了口浊气，轻飘飘道：“我是那个女人的老公。”这两人到底是没打起来，因为许瑜在其中搅和。不得不说，许瑜是个聪明的女人，能在两人之间游刃有余。周勇，你的老婆和这么多人都有联系，你头上好绿呀！王涛斗不过那两个人，反过来挖苦我：“你当初追许瑜花了那么多心思，而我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把他睡到，你是不是很生气？你知道吗？许瑜是故意出现在酒吧的，我也是让他故意接近你的。你肯定不记得我了，但是一个霸凌者会一直关注着自己的猎物，这么多年了，你一直活在我的阴霾里，爽不爽啊？爽不爽？”他一丝不苟的头发彼时微微有些凌乱，我无动于衷，转而笑了笑：“早就过去了，你现在应该担心你自己，
担心你偷税漏税的那些项目有没有人发现？他如临大敌，手指哆哆嗦嗦点开手机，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被发现？明明我隐瞒得很好的。我揉揉眉心，无可奈何笑道：“你知道吗？其实你做得很漂亮，可是你忽略了一个人，许瑜。他会背叛我，就代表他也会背叛你。你那么放心他，把这些事交给他做，他不傻，他会给自己留后路。”王涛怒目圆睁，可当下之急就是补助缺口，不就是偷税漏税吗？我有的是钱补，而且我经营的公司规模不大，几百万就够了。你以为你能打倒我吗？你这一辈子都会被我踩在脚下，永无宁日。我默然无应，淡淡看着他。一个越想自己有所表现的人，就越不想看到对方的冷漠。而我现在就是这样。看了一会，我将周巡手机备份的信息交给了警察。出来时，又看到王涛，他这时更没了开始的嚣张跋扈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你的一句话，我爸就把我踢出了继承人？我不想和他多费口舌，淡淡瞥了他一眼，提步要走。你不是一个穷学生吗？高中的时候，你连学费都交不起，大学也是申请的助学贷，上班也只是守着几千块钱的工资，你怎么可能扳倒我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终于停下脚步看他。为什么？我只是跟我爸闹矛盾，闹离家出走。这么多年来，我是在体验生活。至于你说你是故意让许瑜勾引我的这件事，我也想同样对你说，接近许瑜也是我的计划。我早就知道我不孕不育，可我父亲要我结婚，要我生孩子，于是我盯上你们。你们基因优良，相貌端正，人也不傻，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他瞪着我，一时竟看出我当年被他欺负的狼狈模样。因为你们家资源不错，我想着到时候给他培养大了，你们老爷子总不会不认他，到时候你家的资源可就和你没有关系了。我叹了口气，无奈道：可你们把他杀了，我计划失败了。不过没关系，你们马上都会出局，而我作为你老爷子得罪不起的人，只会全盘接手你所拥有的一切。王涛瘫软在地，我在家门口安了个微型摄像头，看到王涛又来找许瑜，可许瑜不在。许瑜呢？我耸耸肩，言简意赅道：他跑了。他并没有多大的情绪变化，而是看了眼房子道：这房子是我的，只要我把房子卖了，我就可以翻篇了。这房子不是你的，是许瑜的。他闻言鄙夷一笑，得意忘形道：你是不是吃软饭吃多了，还真以为许瑜买彩票中奖了？他这房子是我买的，全款，懂不懂？现在我想卖就卖。我依然重复，恍若未闻。这房子是许瑜的，房产证在我这。当然，我没有直接把房产证给他，而是在此之前就拍了照，上面清清楚楚在房产证拥有者下面有2个字：许瑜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他很自私的，这房产证他估计早就偷偷改过了，只是你还蒙在鼓里。怎么可能？你把房产证给我，那是我的东西，现在是我的了。他把房子卖给我了。他怒极反笑，从口袋里拿出刀子，强迫我房产证给我。我只说一遍，要是你不给我，我们就同归于尽，谁也不用活了。房门被猛地推开，王源带着一群警察冲了进来，扣押住了王涛。谁跟你同归于尽了？王源笑颜逐开，还亲密地抱了抱我的手。勇哥，终于能把他送进去了。在很多年前，王源被王涛丢在无人区，差点被人弄死。要不是我及时出现，王源恐怕就没了。别问我为什么出现那么及时，是因为不仅王涛在关注我，我也在关注他。
初中要不是他在数学竞赛前把我从教学楼2楼楼梯推下去，我不会错过那次竞赛，更不会因为没有拿到竞赛奖金而让我的奶奶病死在家里。所有的一切都是因为王涛，所以我刻意和王涛上一个高中、大学，甚至在酒吧里遇见许瑜。所有的一切都在我鼓掌之中。王涛因为恶意杀人和偷税漏税，还有徇私舞弊，被判死刑，择日实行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许瑜最终也没躲过，被抓了回来。我什么也没做，我是被强迫的。许瑜重复着这一句，问他别的，什么也不说。直到他多次卖淫的证据被王源拿出来，他才知道这一切就是个局。我没发现王涛居然也提防着你，不过不多，但正好。许瑜看着我，深情款款。只有我知道，他是真爱上我了。他初中就辍学，一直从事灰色行业，直到遇到王涛才停止。但王涛是个大大咧咧、目中无人的人，他从不会表现自己，只以自己为中心。当他发现自己爱上许瑜的时候，许瑜已经不得不成为一个棋子来到我身边。只有我会关心许瑜，会给他关注，会在他喝多了酒接他回来。只有我在意他的名誉，所以他爱上我，情有可原。许瑜在关进去的第3天就自杀了，因为他不甘愿成为别人的棋子，却又不得已。王涛这一世都很顺利，只有一件事他不知道，那就是周寻其实是他的孩子。他和许瑜联手杀了自己的亲生孩子。正义只会迟到，但终究会抵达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